这种情况多久了呀？有大半年了，又没力又耗油。发动。4个压力，气缸压力不足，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要修吗？要修，这是公司的车，不管花多少钱都要把它修好。大概要3天时间，修好了我给你打电话。先把车顶高一点，然后把轮胎拆掉。它这个车和奥迪是一样的，需要把前杠都拆掉。把空调的智能机放掉。放水里面是为了防止污染环境。第2天，开始拆排气管了。排气管里面都是水，差点把江师傅的屁股都弄湿了。现在把机脚螺丝拆掉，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，可以调了。帮忙看一下啊，你们。现在先把机油放掉，机油里面全是水。变机油了，快拿个盆来。机油的密度比水的密度低。然后把排气管和机脚这些拆掉。现在拆变速箱，要不撬一下，拿个撬。这个是自动挡的，特别重。这个变速箱挺重的。然后拆进气管，这个进气管有点脏。这个发动机的盖子也很脏。打一盆水清洗一下，要先刷一层机油，然后抹一层清洗粉。然后放水里面泡几个小时。现在拆的这个是发动机正时皮带。现在把缸头拆掉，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坏了。小兰，你快点过来！我的车刹车不好，故障灯也亮了，我都不敢开了。那我用这个万车宝给你检查一下。可以啊，你帮我看看什么原因吧。先把它插在车上，标志车一般都是在这个位置，汽车上都会有这个接口。然后用手机绑定自己的车辆，这里面有很多功能，我一般都选择快速体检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氧传感器故障，喷油嘴故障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一个喷油嘴，还有一个氧传感器。你用电脑帮我清除一下吧。点这里清除故障码，故障码已经清除了。如果你开一段时间，故障灯还亮，就需要维修了。那就谢谢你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好，我也要去干活了。再继续拆发动机，把缸盖抬下来就能看到哪里坏了，这里面都生锈了。把油底壳拆掉，好多油泥啊！这些都是发动机里面磨损的铁渣子，这个是油泥。你们看，这么厚的油泥。我没猜错的话，它应该是经常使用那种99块钱的保养套餐，还包括了机油滤芯的那种。好。这个瓦已经烧掉了，疼。哇，4缸也好严重啊，也都烧烂了。小调，给你一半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明天把它清洗一下再装上，需要换一个4件套：缸套、活塞、活塞环、大小瓦。这个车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因为使用了劣质机油，时间久了就会有油泥和积碳把机油滤网堵住。这个3元化的话要换一下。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这不是我师傅吗？小兰，你去哪里啊？我刚从外面修车回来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你看我这个样子还能干嘛？你的车又坏了？对啊，就是现在挂上档不会走了。是不是半轴又断了？不知道，我一个人也看不到，要不你下车来帮我看一下。好。等一下，找一块石头，先把轮胎卡住，再来一遍。传动轴没有转。那你先出来吧。这个可能是那个自动变速箱坏了。我刚刚看到你这个前面有的地方在漏油。前面是发动机和变速箱又没关系。你看你这个水壶上面全是油。哎，你看还在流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应该是机油，看一下机油标尺。不是机油，机油挺多的。那会不会是变速箱油？我下去看看。这油看起来有点少啊，就只放出来一点点油。师傅，你快跟我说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啊？其实问题很简单，你把这个水箱拆下来你就知道了。挂不上档跟水箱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是你师傅，你要相信我的话，你就赶紧拆。
好吧，那我去拿个盆，先给它把水放掉。它这个要先拆护板，这块护板好重，大概有30多斤。放水螺丝特别紧，拧不动，直接拔管子。这里面全是白色的，这个拿掉，先拆电子风扇。现在就可以把风扇拿出来了，风扇拆掉了。兄弟们，我大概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这2根管子是自动变速箱的，它是连接到水箱的，很有可能这里面内部漏油，把下水管拔掉。全是乳白色的，等修好之后还需要清洗发动机内部，把2根变速箱的油管拔掉。水箱拿不出来，下面还有螺丝。现在给它把保险杠拆掉，要把这颗螺丝拆掉。水箱终于拆出来了，这个是水箱，里面装的是水和防冻液；这个是油管，里面装的是自动变速箱的油。这里面有可能已经串通在一起了，我把它打开看一下。这里面就是自动变速箱的散热器，肯定有地方在漏油。把管子接上，把水倒满测试。看到漏气的地方了，就是这个地方在漏。师傅，这个水箱要怎么修啊？换一个吧，换一个新的。行，那我让小雕送一个过来。东西到了，先打开看看是不是一样的。确定没问题了，开始安装。因为发动机内部要清洗，所以先给它加普通水。师傅，下来帮一下忙。好了，够了。最后把卫生打扫一下。我上车试一下。小兰，可以了，多少钱？加了6瓶油，换了一个水箱，你就给个成本价吧。好的，我回去让我老婆转给你。好。发动机坏了，需要大修。大修没问题，但一定要帮我找出原因，为什么会坏？拆开之后就知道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今天又要拆发动机了。它这个车需要把前面的前杠还有水箱拆掉，然后把发动机从前面叼出来。它这个灯破了，里面有好多水。谁能比我更幸以后走了制冷剂放在水里面，水会结冰。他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我不敢好前半生没有退路。水管拔掉，就只放出来这么一点点水。为了出人头地不怕艰苦，想要以后更好的生活，不艺术。把半轴拔出来，把车顶起来拆支架，然后绑上绳子就可以吊发动机了。
风自嘲，不同说。小兰，这个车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？发动机高温导致的。那会不会是排气管堵住了？应该不会，这个车主是我们的老客户，一直有在用我们那个3元车蜡清洗剂。我先给他把排气管拆掉看一下。排气管挺干净，没有被堵住。现在我把这个发动机分解开来，看看有哪些东西坏了。先把前面的皮带拆掉。这个车是法国的，很多设计都很特别，但是发动机的结构都大同小异。进气管、排气管，样样都不会少。现在拆正时皮带，轮子还挺多的，只需要拆一个轮子，皮带就可以拿掉了。这2个轮子是凸轮轴，凸轮轴2根都是好的。开始放机油，机油是特别的黑，而且很浓稠，这就是高温导致的。把变速箱拆掉。拆气缸盖，分解发动机。快过来看，2缸的活塞都已经烧熔了，而且缸壁全部都拉了。继续拆解，把活塞拆出来看看。油底盒里面发现了新的线索，曲轴上面特别干燥，一点机油都没有。小瓦已经粘在曲轴上面了。活塞也拉掉了。再看一下2缸和3缸，2缸的连杆已经烧黑了，特别的严重。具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高温，要等修好之后再查，有可能是风扇不转，或者是因为水箱结冰。这个烧的粘在一起了，取不下来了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打散了，损坏挺严重的，修的话可能不划算。我先联系一下车主，建议他换一个新的发动机。你看那个人打车过来，应该是来找我们修车的。这是那个吉利车主。小兰，我的车不能熄火了。那你怎么不开过来呀？我是打算开过来，但是开到一半就没有油了。那你怎么不去加油呢？我是想着把油烧完，让它自动熄火。熄火还不简单吗？你画一个3档，然后踩刹车，离合器放快一点就熄火了。我的车只有D档跟2档。好吧，当我没说。那你带我去看一下吧。那你拉上工具，再拿桶汽油，我重新的打一辆车带我们过去。不用打车了，我骑电瓶车带你吧。上车吧。前面这个灰色的车就是我的。哦，你这车还挺酷啊。先给它把汽油加进去。现在启动试一下。打着了，发动机现在是900转，现在把钥匙关掉，还是900转，把钥匙拔出来，还是不会熄火。就是这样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坏了？这个我要一步一步的检查。不过你车里面有一点小小的味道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应该有吧。小兰，快点帮我熄火吧，一会儿又没油了。像这种自动挡的车，挂档踩刹车是不会熄火的。我今天教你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让它自己熄火。看到这4个高压线了吗？这个下面就是火花塞，把点火线圈的插头拔掉，它就会自动熄火了。原来这么简单啊！那我每次熄火都要拔这个插头吗？那倒不用，我先给你看一下点火开关。汽油车不能熄火，一般都是点火开关的问题。现在要把这个壳子拆掉，把方向盘往这边转一点，就可以拆这颗螺丝了。下雨了，我给你打把雨伞。现在外面下了好大的雨啊！把点火底座拆下来，应该就是这个坏了，这里都烧穿了。把插头拔掉，看一下会不会熄火。散架了，不过还好熄火了。师傅，你这个是锁芯坏了，现在雨下的太大了，要不我先给你装上，开到我们修理厂，等会再给你换一个。可以，那你的电瓶车怎么办？把工具放到你的后备箱里面。
今天我忘记带雨衣了，所以我的电瓶车就临时停到这里，等不下雨的时候我再过来骑。小兰，我可以上去一下吗？可以呀，我已经起床了。那个蓝色的本田空调不行了，你给它修一下吧。我今天休息啊，我等会还要去我姐夫家吃饭呢。修空调很快的，应该几分钟就好了。好吧，我去看看怎么回事。先把表放在这里，这个发动机还有点抖啊。把表挂在这里，低压管接上，高压管也接上，一点压力都没有，肯定是有地方漏。先打点气，检查一下哪里漏。先打20个气压，把喷水壶打满气，检查一下这种接口，如果漏气的话就会冒泡泡。这个观察口也检查一下，膨胀阀接口。小杨，这个也不漏气啊？车主说这只有发动起来了才会漏气。那我就发动检查吧。车主他还说这个空调有异味啊。那我给他换一个空调滤芯，一般空调滤芯都在副驾驶的位置，它这个没有卡扣，可以直接拿出来。用手搬开可以看到里面有好多脏东西。真的好脏呀！这个太脏了，给它换一个吧。然后把空调滤芯放进去，到底了，把风机打开，现在吹出来的风就有淡淡的香味。启动发动机看看漏不漏气。现在只有10个压力了，熄火的时候不漏，一发动就漏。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空调泵漏气。现在把空调泵的管子拆掉，用万能工具把它堵住，另外一根高压管也要堵住。把气管接上打气，找到15个气压的时候就把开关关上，因为这个工具承受不了太大的压力。启动发动机看看还会不会漏气。已经漏完了，准备拆空调泵吧。这个螺丝松了，给它拧紧，用千斤顶把车顶起来，轮胎往右边打死，然后睡下去，把空调的4颗螺丝拆掉。现在我把它打上气，看一下到底是哪里漏，还是使用这个工具把两头堵住，管子接上，再打15个压力，然后把它放在水桶里面。没有看到冒泡泡，应该是要转动皮带轮才会漏。只要转动皮带轮就会漏，漏的还挺快的。看来真的是空调泵坏了。小杨，你把它拆开看一下，我现在要去我姐夫家吃饭了。